是罗总。郑长，各位理事长还有代表，我是罗东高商商业经营科的高希。是他们两位哦，都是商业经营科哈，很好奇商业经营科学系的。我们学校的商业经营科主要在会计、经济、商业、电脑软体以及数位科技应用。那我们也会搭配这些课程，考取相关的证照。但是我们有 PTC、PowerPoint、Word 证照，或像是一些会计软体、电脑软体等的相关一些证照。但其实商经分布很广，小到零售业，大到国际市场，这就是我们商业经营科成立的原因。来，波下面谢谢。而且表达，能力强哈。那今天来您的任务就是要跟我们分享我们今天。正式发表推出的小品罗东2024哈，桌历还有荧光，特别是桌历哦。听说你们为了今天的分享，翻了好几遍了，是不是？好，因为呢，我们里面总共有12个月，每个月呢都有罗东不同的故事，还有景点哦。你们因为时间的关系，一个人分享一篇好吗？来，稍息一些哈，你要分享第几月的？像我分享7月。哦，7月来，对对。7月份，是林场的松萝皮，讲的是我们罗东的业文化园区。对，因为我们罗东是靠着太平山铁路而发展起来的，但当时日本是没有想把铁路建在这里，是因为我们当时的镇长村村金先生的大力支持下，才把我们木材的集散地拉到罗东的地方，因此罗东才变得那么繁荣。这样也会带来一些经济作用，不管是观光，不管是食物，像大家都有吃过林场肉羹吧？对哦。但是肉羹其实它是因为罗东，多雨潮湿又很冷，以前的工人在山上工作，他们下山都想要来吃这个，所以林场肉羹才变得这么有名。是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到上面画一些木头，就是每次我去林场都会看到。看到这些漂流木，我都会想到以前就是他们从山上把木头运下来的那个过程，就是十分艰辛的。也会想到以前我们台湾人在日本殖民下的那个生活，是让我非常感触非常多的。是。然后想必罗东也也有文化园区，也是大家从小到大的回忆之中，对挑选过程来跟大家做分享。是。讲到陈纯清哦，大家为了感念他，你知道罗东镇最大一条道路叫什么吗？陈清路。哎，对对对，有做功课哈、哦，来，太棒了哈、哦，来，我们来听一下哦，这里面怎么写好不好？林场的松萝皮。